的女儿身份互换的一天。这吗？好，要这么玩是吧？妈妈我饿了，妈妈我渴了，妈妈你看我厉害不？妈妈为了爸爸，妈妈我爱擦屁股啊！妈妈你喂我。我平时有这么烦人的吗？我就笑笑不说话。哎呀，好无聊啊！快陪我玩嘛！你们不都最喜欢看芭比吗？一起打造个芭比梦想乐园呗！嗨，芭比来现实世界啦！哇，你想让芭比做什么呀？当运动员吧。哇哦，我还要当明星。好。哇，当个护理师也不错哎。可以。噔噔，你可以成为任何角色哟。真好啊！可是我玩的都累了，我想要果汁哎。没问题。真的有草莓味耶！里面好像还有惊喜哦。哇塞！你看我的芭比多好看！走，我们去开 party。我爱我，它像敏感脆弱的我，它像怎么样？开心吗？当然开心啊！我都玩累了。那我们睡觉吧。原来当妈妈这么累呀！我以后一定会乖乖听话，不让妈妈辛苦的。爸爸。